的施政方针报告里面，还有您今天的书面报告，都提出来四个蛮重要的价值啊：移民为本、创新、就业、分配。那我大概可以了解，在您这一任的财政部长任内当中，整个跟财政部有关的政策，特别是租税的政策，都会朝向这几个施政的目标跟方向去迈进。 在目前你所提出来的报告当中啊，有几点跟我过去在针对您的老长官张盛和张部长的时候，跟他数次的交换意见，我相信您那个时候大部分的时间人或许在场，或许知道讨论的内容，包括了第一个财政纪律，从2008年一直到现在，全部都是。 处于赤字的状态，因此你们提出了财政纪律这件事情，我非常的认同。那接下来就是去看执行面了啊。那第二个部分啊，是就有关于在开源的方式，就开源的方式，你们为了要去拟评有关于内外企业可能竞争不公平，包括了在跨境电子商务当中有一些营业税，事实上我们应该要去征。 到目前却没有征，那从OECD国家的经验，从日本的经验，那开始要去办理有关于税籍的简易登记，在境内有税务代理人要开始去征收营业税。我这样的理解应该没有错吧？对，就针对您今天报告的部分啊，这个也是之前我曾经跟张部长交换过意见，他本来设为比较中长期的方向，我就直接问他，你为什么要设中长期的方向？ 那你现在上任就准备要做这个，我也可以高度的肯定。那第三个部分就是反海外避税，那您前任的长官他把所得税法43条之3之4的部分已经送到立法院这一边来了。那我上次有跟他交换过一次意见了，是他只有包括法人的 CFC， 没有包括个人的 CFC， 那您的立场跟他一样吗？ 跟委员报告，那我们也注意到这一块了。当初我们最早我们提出来的时候是确实是分开的，后来发现呢，这一块角没有补足的话，还是有缺漏情况。因此，我们已经把这一部个人的部分呢，修基本所得税的条例的，已经送到行政院去了。所以你也赞成我之前在这边提出来的方向，除了法人的 CFC 之外，自然人的 CFC 一样要处理吗？对，好，非常的好，那我。 期待看到财政部、行政院院会通过了以后，那赶快到我们这个委员会来，因为这个事情已经耽搁了，不必要的耽搁了2-3年了。那赶快把这个通过，把我们公平的税制啊建立起来。但是我接下来哦，就是针对你所提出来的施政方向的部分，有两个重要的课题哦，一个是分配的问题，另外一个是以民为本的问题。 在这两个价值下面哦，分配的问题非常的多啦，包括了说最近在媒体上也好，或者是有很多人开始关心，就是有关于鼓励要怎么样去课税的问题。那由于这个部分你们现在的方向我还不是很确定啊，那但是我隐隐约约看起来似乎跟早期中研院。 他们在2010年发表的赋税改革白皮书，我相信部长您应该也看过了。那那个部分，我们未来可以再继续处理。但是我今天先锁定一个问题哦，就是去年蔡总统在竞选的时候提出要改革遗产跟赠与税法。那这个部分财政部，因为我在你们的报告里面只字未提，所以我想要再度确认，是现在。 政府的方向跟去年竞选承诺的规划不太一样，还是正在研议当中。跟委员报告，因为其中这个提到的是长期照顾的裁员啊。没有，我先停一下哈、哦。长照的裁员要怎么筹措？先放旁边。遗赠税牵涉到的是社会的公平正义。之前。 从累进税率最高50%调到单一税率10%的时候，他说是公平跟效率的互益。我大概在这个场合跟张部长交换过2次意见了。
公平是绝对不公平，这个不用再讲了。效率到现在还没有看到。我现在请教你的问题是，不要把它跟长照钱的来源混为一谈，因为我们目前处的是这个状态，处的是这个状态，也就是我们的税收是没有办法支应我们的税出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，再加上了公平正义、世代正义这样子价值的要求，遗赠税现在财政部的看法是什么？这个改革了，我们也会考虑，但是不是这么快。好，所以调降赠与税的免税额，现在你有没有态度？目前其实还没有规划，就是针对建立清算制度，核实赠与税负，这个有没有规划？目前都还没有。提高遗产税的税率？未来当然了，你现在10%，你不可能再下降嘛。你今天要改革，一定只能提高嘛。所以说，这个提高以后一定要有相关的配套。我要给部长支持跟鼓励啊！我知道在社会上面有非常多很有钱的人，他们是巴不得没有这个东西。但是过去这几年，遗赠税调降了以后，对于台湾社会所造成的负面冲击，包括租金医院是在里面，包括前立委曾巨威在里面，大家都已经写了很多的文章，甚至这本热腾腾的今年3月31日，你们才委托完的研究计划，计划主持人是我们的朱泽民，他现在也入阁了。这个研究计划最后政策建议的结论，你有没有看过？大概有看过。你赞不赞成他的政策建议的结论？大方向是要提高，只是说你要采比例税率还是累进税率，那免税额要不要调整啊？这些，当然了，他的中长期那一部分我们比较不赞成。没有啦，我直接很直接的跟部长讲了哈，就是现在主计长现任的主计长朱泽民。他在这个研究报告里面，当然单一税率、累进税率所会收的税的多少，全部都已经估算出来了。财政部针对有关于遗赠税，包括从复改会开始一直到现在所做的研究，绝对不会少。现在缺的是什么？缺的是你的决心，缺的是你的魄力。你说相关制度的利弊得失算出来会差多少钱？大家知不知道？其实都知道啦。接下来的障碍就剩下为政者的魄力而已啊，还有你要告诉这个社会，我们是一个什么样的政府？是跟富人靠拢的政府，还是真的在追求公平正义的政府？好，再接下来，纳税者权利保护，制定专法，赞不赞成？制定专法，当然目前我们在税金稽征法是有一章节。这我知道，那 我相信你也知道，很多学者说那个法写的跟没写一样，啊，我这样讲绝对不是空口说白话了。部长如果对我当下的结论有疑虑的话，需要什么参考资料，我都可以送到你办公室。我到目前为止看到的 paper 结论是一模一样，甚至里面有去订有关于正当程序的。结果前一阵子我不晓得部长知不知道，还有你们国税局的人公然违反那个法律的规定。打电话去进行调查，事先通知都没做到，所以这件事情部长你现在还不愿意承诺，纳税者保护官愿不愿意设置？因为这个不只牵涉到我们财政部而已，还有相关部会。啊，没关系，你先跟我讲财政部的立场就好。这个是之前哦，很多民进党的朋友都已经提案要去定这个专法，要设这个纳税者保护官，提案的立委的名单非常的多，大家都赞成这个政策方向。本委员会的王龙章委员当初也是力推这个专法的人之一。财政部的立场是什么？还要再考虑？没有关系，我们接下来还有时间哈。我接下来问一个比较重要的问题，你们昨天来问我说今天会问什么，我也都很大方的泄题了，就是要好好准备。我看到这个统一发票给奖的预算跟决算，我非常的惊讶，它的执行率啊，是每一年都100%预算跟决算，
一毛都没有多也没有少，但是明明现实上面的状况是什么？现实上面的状况是有很多钱没有被领啊。那那些没有被领的钱，你们在决算数还报执行率是100%，钱到哪里去了？跟委员报告，譬如这个我们这两个月开奖没有去领，但是我们到后半期的后半年的时候啊，会增加开小奖200块的，所以现在增加奖才一组而已，那未来就看有钱多一点。我们你的意思是说，你们会不断的调节，对，调节到里面所有的钱都发得干干净净，对，为止，然后刚好做到每年出来的决算数跟预算数是一模一样的。其实啊，因为这个我们要付给那个邮政公司手续费啦，所以其实我们还先欠的，还先欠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账负债先挂在邮政公司那边，对。那但是政府做出来的财务报表是比较好看的。也没有了，基本上就是，反正就是让他，因为财政委员会的委员啊，其实也很关心，是，因为这是民众的小确幸，是，哎，这样子。你们那个每年哈，那个奖往后挪啊，吼，就是因为我对于这份决算报告，我实在太有兴趣了，因为我其他的决算报告我看不到，这个在政府的施政当中真的是模范生啊，编的预算连到元啊，几块钱跟决算是一模一样，半分半毫不差，这种100%的完美执行，我老实讲，在其他部会任何的项目当中，我从来没有看过。那你是不是可以方便？不用太多年，我也不要造成你们太高的负担，因为我非常的好奇，你们这个钱到底是怎么挪的？挪到后面去开奖，可以挪到每一分每一毫都刚刚好。好，这一部分我想我们可以提供资料给委员。OK， 好，谢谢部长。好，谢谢黄委员。接下来请余婉如委员，不要以为三名以后都往南弄，财委会是三位委员绝大部分非常用功，我们长期以来。每天不到7:30，全部都报到完毕哈。余婉如委员也是哈。接下来请余婉如委员质询。谢谢主席，主席好，各位这个委员好，还有各位先进好哈。那请这个部长上台。余委员你好。啊，部长好哈。那就想要跟部长讨论一下这个跨境电商这个课税的问题哈，因为我看到说在你们报告里面有提到，那当然很肯定你们对这个重视哈。那想请问部长，就说既然对这件事情有想法，那清不清楚目前这个跨境电商的问题是什么？目前当然了，可以分两部分，一个是货物，一个是劳务。劳务的部分呢，我们会先改革。然后部分呢，因为我们是用逆向课税，由个人呢、来负责扣缴，那事实上实务上也都困难。第一点。